这绝对是世界上最臭的榴莲，威力堪比生化武器。果实成熟落地之时，方圆百里寸草不生，就连河里的小鱼也会惨遭毒手。相隔数千里，阿鲁放了一个五香麻辣拐弯屁，小松都愣是闻不出来，实在太逆天了。两人怎么会去找这么逆天的食材？自阿鲁一行赌赢之后，赌场老板便按照约定给他们陨石大蒜。大家怎么都没有想到，这个表面长满巨大水泡的食材，竟然是一头大蒜。它被外太空的陨石携带而来，可以说是最强的传说级食材之一。但赌场老板却表示，是这种食材处理非常困难，你们可能有本事拿，没本事吃。这个任务就交到了小松身上。然而小松用尽吃奶的力气也剥不开大蒜的外皮来，老板便在一旁不屑嘲讽，一万年你也切不开。不料小松竟沿着纹路高温加热，竟然一点一点地将表皮切开，第一层就这样被剥开了。但是大蒜的第二层坚硬无比，上面长满了黑斑。小松再次灵机一动，将奶酪白菜贴在陨石大蒜上，想利用微生物分解大蒜表皮，这样就可以轻松切开。看着小松认真工作的样子，赌场老板也从开始的轻蔑逐渐变成了佩服。只见他悄悄来到小松身旁，突然一把抓住了小松的手，差点给孩子吓死。原来赌场老板并不打算偷袭，而是告诉他该从哪里下刀。原来赌场老板看着小松认真烹饪的样子，想起了当年刚成为厨师的自己，也是这般发自内心的热爱料理。这些年他一直去偷别人的美食记忆，早就迷失了自我，是小松点醒了他。在赌场老板的帮助下，料理很快便做好了。打开一看，大家都惊了，竟然是铁板大蒜。随着一滴黄色精华滑落，大蒜竟然冲天而去，在空中炸开一朵璀璨的烟花，把全城的人都看呆了。等烟花放完后，大蒜的精华才从空中落了下来，剩下的部分是可以食用的。小松吃后瞬间肌肉膨胀一圈，成了魔鬼肌肉人，比阿鲁还壮，凡是吃下的人都强了十倍不止。阿鲁吃后更是当场爆衣，亮出一身无敌肌肉。随后一排肌肉男决定去找黑暗厨师谈谈，结果刚到地方就发现对面直接跑路了，肌肉的力量实在太强了。随后小松和阿鲁便坐着绵羊出租回来，正好赶上美食神兽过节，这里早已人山人海，都在等着吃千岁糖，就连粉红小企鹅也不例外。但奇怪的是，两位吃货却没有闻到一点甜味儿。神官告诉他们，今年可能吃不到千岁糖了，因为寿喜甘蔗用光了。吃千岁糖不仅是一种习俗，更是人们对美好生活的一种寄托。为了不辜负所有人的期待，二人决定分头行动，小松负责在厨房做糖，阿鲁则是负责去找寿喜甘蔗。这种甘蔗生长的地方极为苛刻，既要冰冷湿润，又要日照充足。小企鹅看着忙碌的小松，也想帮帮忙，于是他独自找了一处森林，一头扎了进去。森林越走越黑，小企鹅越走越怕。等小松忙完的时候，才发现小企鹅不见了。在路人的指引下，小松也来到森林寻找小企鹅。此时小企鹅已经完全迷失了方向，害怕又紧张，一个不小心从山坡上滚了下去。小企鹅挣扎着站了起来，走到河边喝了几口水，拍拍小肚子，终于缓了过来。这时一道耀眼的光芒吸引了他的注意，只有寿喜甘蔗才能释放出如此甜蜜的味道。小企鹅十分兴奋，可盯上寿喜甘蔗的不止他一个，还有只等级30的天狗怪鸟。小企鹅被吓得嘤嘤大叫，惨叫声在森林里回荡。小松知道小企鹅可能遇到了危险，赶紧朝着小企鹅方向跑去。勇敢企鹅不怕困难，为了让大家都能吃上寿喜甘蔗，他也是拼了，竟然挡在了怪鸟前面。眼看怪鸟的巨爪就要撕碎小企鹅，小松及时赶到护住了小企鹅。就在两人都要命丧当场之际，阿鲁也赶来救场了，替身使者一亮相，瞬间吓跑了天狗怪鸟，他们也终于顺利得到了寿喜甘蔗。得知小企鹅是为了自己才那么努力，小松可感动了，一定要做出千岁糖不可。回到神社后，大家便开始全力熬糖，再上个色，固定好外形，最后由阿鲁手刀速切，终于及时产出了大量的千岁糖，让最后所有人都吃上了。寿喜甘蔗做的千岁糖入口酥脆，又有水果味的清甜，又有奶油的醇香，实在太赞了。小松还特地为小企鹅做了千岁企鹅糖，来表彰他的优秀表现。随后两人继续踏上归途，为了感谢阿鲁一直的照顾，小松决定出钱犒劳犒劳他，便问阿鲁想要什么。不料阿鲁却说自己想要一块地，小松也是纳闷，
阿鲁怎么也对炒地皮感兴趣了？这我可买不起啊！阿鲁表示，只要一平米就够了，那就是新闻报道里的一平米地皮。原来那是虎鸡的产蛋区，这种虎鸡一生只在一块地里产蛋，虎鸡产的蛋是种超级食材，仅一枚就价值10亿小日子币，所以这一平米地皮才会如此珍贵。二人来到拍卖地址，只见门前围满了竞拍的顾客，有人更是出到了500亿的高价，但还是被地主老爷爷拒绝。黄毛哥表示，钱不是问题，还可以再加，却被老爷爷无情地赶出门外。就在这时，虎鸡的踪影盘旋之后落到了产蛋区，准备产蛋。黄毛男见状，寻思软的不行，那就来硬的，把虎鸡绑架走，看着老小子卖不卖地。眼看一群人接近虎鸡身边，就在他们打算动手时，一记飞叉击飞了黄毛男的武器，一看是美食界的丝滑阿鲁，几人瞬间打消了绑架的念头。就在此时，虎鸡的主人老爷爷却把要产蛋的虎鸡赶了回去，省得产下的虎鸡蛋被人偷走，接着便要招待阿鲁二人。阿鲁刚一进门就闻到了虎鸡蛋的味道，老爷爷寻思算你小子识货，接着打开木地板取出了珍藏已久的虎鸡蛋，就当做刚才帮忙保护虎鸡的谢礼啦。很快就做好了一份油煎蛋卷，阿鲁吃后直接给出满分评价，这鲜嫩的口感真是天下第一。这话瞬间勾起了老爷爷的回忆，原来虎鸡蛋也是他妻子最爱吃的料理，老爷爷曾经也是名美食猎人，那时他的妻子体弱多病，于是老爷爷便拼命地去捕捉野生食材，用它们换取金钱，想着让妻子过上好的生活，改善体质。然而等他赚够钱回家时，却发现妻子已经病入膏肓。使い切れないほどの大金を送ってもらうより一回でも多く一緒に。妻子的遗言让老爷爷后悔莫及，直到现在都不能原谅自己。妻子过世的第二年，老爷爷就在他们第一次吃虎鸡蛋的地方发现了这只小虎鸡，于是他便把这只小虎鸡当成是妻子的转世一样精心呵护。就这样整整过了50年的时间。不过不做美食猎人后，老爷爷没有工作，一直靠着变卖土地维持生活，如今他只剩下虎鸡产蛋的这一平米土地了。之所以把这最后一平米炒得那么高，就是为了在自己去世前将其卖给有缘人。虽然阿鲁和小松现在只剩100万以及一箱低等惊讶苹果，但老爷爷还是豪爽的成交了，因为阿鲁就是那个有缘人，也是能够善待虎鸡的人。至于钱嘛，他早就已经看淡，不重要了。阿鲁对虎鸡蛋的赞赏便足以抵得上10000亿。等老爷爷离世后，阿鲁和小松一起找到了那只虎鸡，只见他也下了一颗蛋，一只小虎鸡破壳新生，说不定这就是老爷爷的转世呢。之后阿鲁小松两人继续踏上旅程，一路来到了酒鬼岛。这座岛竟然是酒杯一样的造型，就连泉水都是最高级的白兰地，天上下的雨更是香槟酒。这时走来了一头蓝宝石龙，上去一看竟然是以前遇到的点穴老爷子，直接叫上两人来泡酒泉。这一池酒随便灌一瓶就能卖个500多万，三个人愣是从中午泡到黄昏才满足。接着阿鲁便和小松一起坐火车，打算去收集世上最难获取的料理。隔着几千里，乘客就赶紧把窗户关上，慢一秒一车人都在死。刚下车小松就后悔了，连粪坑都比这地方香100倍。然而阿鲁却一点不慌，闻着臭吃着香，也就是说越臭就越香啊，并且作为职业料理人，什么食材都要勇于尝试才对。然而还没走一分钟，两人就都到了忍耐极限。小松实在受不了了，想要穿上防护服，但阿鲁却拦住了他。传说中有人穿着防护服成功的接近了巨臭榴莲，但是巨臭榴莲认为自己被嫌弃了，结果自杀融化掉了。小松却说，现在的表情榴莲就不会认为被嫌弃了吗？于是二人继续前行，直到黄昏他们已经饿得不行了。但是当阿鲁掏出食物时，却发现食物都已经被臭气熏腐烂了。虽然饿着肚子，但臭味越来越浓，他们也相信已经非常接近目标了。就在小松和阿鲁都快顶不住的时候，总算抵达了巨臭榴莲树。这气味实在太难顶了，就连衣服都开始慢慢腐烂。更糟的是，巨臭榴莲马上就要落地，两人也是拦不住了。下一秒，臭气瞬间传遍全世界，所有人都戴上了痛苦面具。爱美的萨尼更是差点被熏死，身处爆炸中心的二人已经被熏得躺在地上不省人事，才刚醒过来就又被熏倒，最后总算是带回了榴莲。二人刚来到饭店，就把客人们熏得一个不剩，萨尼更是刚一进门就被熏得差点小命不保。原来二人已经被巨臭榴莲腌入味了。不得不说，这榴莲实在太强了。不知道各位小伙伴们有没有爱吃榴莲的呢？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最后记得帮关注、关注、点赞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。